經歷了2017年的大牛市，去到2018年的上半年，美國、歐洲以及中港股市都經歷了不同程度的跌幅。除了經濟的基本因素之外，還有什麼可以支撐得住股價呢？股份回購可能是其中一個方案。一般来讲，股份回购是上市公司主动以市价或者特定的价格购入股票，然后进行注销。假设公司的盈利以及派息比率不变，在流通股份减少之下，每股盈利以及股息都会增加。另外，如果投资者看好前景，在需求上升、供应减少之下，亦都会对股价起支持的作用。道琼斯指数在上半年跌了大约 1.8%， 相对环球股市的表现来讲已经算是不错。投资银行美银美林就直言，支撑美股的主要是上市公司的股份回购。在第二季，美国上市公司宣布股份回购就涉及超过4300亿美元，按季升了接近一倍，其中以金融以及科技股回购的规模比较多。对香港股民最贴身的例子，必定是大笨象汇丰控股在2016年8月起展开的股份回购计划。连同在2017年2月、7月以及今年5月，汇控一共展开了四轮，总额达到75亿美元的回购。在2016年的第一轮回购当中，汇控就先将股份拨入去库存，用意是要留待日后有需要的时候，可以迅速地进行资本调动。当汇控储够库存股之后，去到2017年2月的第二轮当中，就将股份进行注销。同样地，内地上市公司今年亦都大规模进行回购。今年以来回购的金额已经超过130亿人民币，金额创了新高，涉及320间公司，亦都逼近去年的全年水平。但股价就未见到有支持，或者同回购之后是不是进行了注销股份有关了。因为 A 股上市公司的回购计划，基本上买回来是对高级管理层或者员工的奖励计划，即股票的数量根本没有减少过，只是左手交右手。公司在二级市场进行回购，通常都会以日价进行，大股东亦都会惯常地作出所谓的保底承诺。但近日 A 股市场下跌，股票破底已经不足为奇，再加上大股东亦都面临着流动性紧张的问题，根本没办法保底，令到员工失去信心，继而产生了抛售股份的想法。至于揸住股票更加多的高管，在股价大跌的时候，账面的损失就更加大。就算股份有禁售期束缚，亦都曾经出现过有高管索性辞职，令到公司要以原价回购股份的案例。高管可以封蚀本门之余，又可以跳槽，是名副其实的损人利己。